第二十五题，有甲乙丙丁四种物质，其组成粒子如下图，其中实心圆跟空心圆分别表示两种不同的原子，则何种物质是元素？那我们晓得所谓的元素就是它只有一种原子所构成，那么甲呢有两种原子，一黑一白，乙也是两种原子，一黑一白啊，丁也是两种原子，一黑一白，就是一个空，有所谓的实心圆跟空心圆所组成的，所以呢，甲、乙、丁它都不是元素，而只有丙，它里面只有所谓的实心圆啊，黑的两个所构成，所以呢，丙就是所谓的元素。所以第25题，我们的答案要选择的是 C， 丙才是元素。